世界无奇不有，社会包罗万象。彩色人生有真理，有平安，有自由，有喜乐，有愿望。进来听众朋友，现在所听的节目是厝边隔壁大家好。现在为你所进行的单元是彩色人生。今日彩色人生呢，喜讯特别对咱台中来到咱大鼻乡连美川参会这个所在来访问到阮台北教会咱以前的教务负责人郭新远兄弟新远兄来咱节目中甲咱做来分享到主要所基督伫因身上伫家庭里面的这个恩典来甲咱先来听众朋友来做一个分享。新远兄你好，主持人你好，空中朋友大家好，我来见证阮一家对主遐所领受的恩典，和咱大家来做分享。是。即马伫边仔遮一位这个新远兄的太太新远嫂伊要做外交姊妹外交姐伊也今日当来做伙来分享到主的恩典伫因身上来甲咱先来听众朋友来做一个分享。甲信仰上一个参考新远嫂你好，主持人你好，空中朋友大家好，今仔日真正欢喜，互我和阮先生来见证主耶稣互阮的家庭的恩典，和大家来分享。是咱已经听到因两位的这个声音咱今日真感谢天顶真神的安排伊先会当伫遮来甲新远兄因翁某做来谈论一寡有关信仰的问题甲主要所基督伊奇妙的看顾甲带领咱先来听这边来伫信仰上甲伫咱的人生的过程中间来做一种的思考甲参考的所在。新远兄咱住伫这个大鼻乡已经住偌久的时间啊？我从细汉就拢一直住伫这个所在。恁算大鼻乡的人对对。咱大鼻乡大概拢是咧做啥物种的行业？阮这个所在是拢做农较济。做农我听讲这个大鼻乡伊这个出产的物件，讲有这个咸菜头。但是咸菜，对阮大鼻乡来讲，伊拢一角一角是的，无一定讲是拢全面性，无一定全大鼻乡。那咱这连米川遮拢做啥物？阮遮是拢种菜较济啦。种菜较济咱遮差有偌济人？阮这个连米川，大约遮有1-2千人。1-2千人较早恁伫这个连米川遮细汉就长大嘛。咱知影讲，这连米川遮一般来甲看起来，应该是一般台湾这民间信仰较济嘛。细汉的时阵，你会记得恁兜是安那咧过恁的信仰的生活？我细汉的时阵，阮兜内底家庭真无平安，时常拢看去问这个偶像。迄阵爬教会的时阵，较无了解讲去问偶像是啥物原因。后来听阮阿公去讲，就是讲因为阮老爸大汉的，所以这魔鬼拢要为这个大汉的这口走。会麻烦当然是安那找麻烦，你敢知？伊所生的囡仔拢无去，无就拢真无顺时安尼。伫我的身顶，阮爸爸所生就讲要有大兄无去，伊2-3岁时阵无去。我还有一个大姐，还一个大姐，目前住伫倒位？伊目前住伫新庄。像讲恁爸爸是伫你足细汉的时阵带领恁来信耶稣嘛？像你咧讲，就是因为家庭无平安，才来信耶稣。因为阮爸爸伊是大囝，所以伊毋敢决定讲要信耶稣。因为阮家庭是一个大家族，是阮阿公看阮遮尔无平安，伊做事大人诶，毋甘叫囝儿孙讲安尼，常来为着即个病痛来伫咧堕落，所以伊种去找着厝边有一个叫做偌家，人拢叫阿姑伯即个老兄弟。伊问伊讲恁以前都拢常来去问偶像，最近较拢无啥去问伊甲伊见证即个主的恩典，才叫阮爸讲爱下面去信，才会当得到平安。结果到尾才半年外才去信，才来土国教会洗礼。当时是你几岁？迄阵我国民学校2年才教会。所以当时是恁爸爸妈妈就带恁全家做来信耶稣就对了。是。你伫恁爸爸带你来信耶稣的时阵，当时是你算9岁嘛？是。还可以读国小2年级、3年级。我国小2年。说伫遐足细汉真懵懂的中间因为你爸爸带领恁这家庭伫祭拜偶像中间出
现一寡即个问题，互恁兜袂平安。啊，你较2年尔，算9岁尔，你来信仰所一直甲你成长即个过程内底吼，你安怎去体会即个信仰？迄阵啊。伫我做囡仔时阵，虽然讲即个伫这庄卡所在，但是对着即个信仰问题，我拢会去甲体验。捌当时落大雨的时阵，拄安歇日，我就借着祈祷讲，主耶稣啊，你若会当互阮雨停起来，阮去教会，那你就真正是神，就忽然间就停起来。我所甲伊拄着的代志真侪项，拢甲一直甲伊求，拢照我所求的拢实现。所以迄阵我会使讲对神有寡信心。因为阮爸伊伫这农忙的时阵，拢顾做事，拢无啥讲对这主话真得意，拢将这主话甲伊放弃。我若讲伊虽然无信，但是伊拢像催逼阮爸伊去，带阮去教会。伊拢会主动讲今日去是拜六啊，恁就好去教会啊。从你安尼细汉安尼咧读这圣经，你对耶稣有啥物种肯定？有当时人讲这神的道理是真奇妙，因为较早农业社会要讲去读这初中是无法度，大家拢看这做事较重要。阮是无去读初中，阮是甲国民学校。国民学校是大部分是拢无讲真有通互你讲这几学期拢逐日去读，拢是拢人也要点名，还是讲有啥物迄落才有来。学校会来甲你叫，才有去。哇，安尼半读半佚佗，半倒工过安尼，半读半饲牛，就半挂草。完了读一下形式就对了。所以伫即个读形式的中间，我看新阮兄你目前来讲，你写字还阁算写到袂歹吼。我听讲还阁会做7、9年的，算也无简单。拢是神的恩典，因为自细汉就看圣经，神互咱渐渐会较捌一寡字安尼吼。你有帮助这教会啥物种工课？因为迄阵做兵退伍了后，想讲要去工厂就业，因为你若留伫这个庄卡半冬才修成一遍，无够讲这个阮内底兄弟姊妹5、6个，无够好糊口，所以做人的大囝想讲要去外口趁食。落尾啊，教会团都免礼，教会都无人去做圣工，无你看会当留落来。结果你敢有无出去外口？咱迄个当地时候，足一人走去市内吼，去做一寡即个机械啦、生产线吼，一寡作业员。伫你个时代讲起来，咱台湾算对农业时代渐渐去到即个所以即种代工的时代，咱做一寡传统产业的即个时代啦吼。所以，那照你咧讲起来嘛，有可能讲出去外口加做一寡工课，比伫即个庄卡内面吼，来种田吼，可能会趁较侪钱嘛。是了，无毋对，因为你若出去工厂，一个月就会当有1万外块的薪水。伫咱这庄卡有当时拄着天灾地变，我户拢无收。好。所以后来，因为为着要做圣工的起见，决心向神祈求，讲无我就饲鸡来做副业，神也会当互我讲安尼家庭依然会过，无我就怎啊留伫这庄卡。你怎啊开始饲这鸡饲偌济只？起头是饲500只，饲了顺利无？大先饲无啥物顺利，因为也无本钱。迄阵是大人讲，听人隔壁讲。你囡仔要饲鸡哦，人饲鸡拢厝顶拢互食了，你毋就毋通我饲。大先伊是阮爸是要答应我饲，落尾讲无你去饲鸡讲遐冒险，你若要饲无就你家饲。落尾我知影家己经验，落去甲饲看卖。结果第一水饲落讲500只，饲到尾也讲无人要掠，拢通毛消毒就对了。因为鸡规群的中间拢会烧通，通甲毛臭足歹。人拢讲你鸡都有肥啦，但是拢无啥毛，叫反正叫几个拢毋爱。后来正拄好神咧医治，有一个鸡贩来看着讲，伊看着讲正介意，结果卖伊讲也无较减，介绍含人一般的鸡讲差不多，介绍佫加佫6角，卖起来安尼都无了钱。后来敢有佫继续饲？有后来继续，我都将士饲鸡饲10外冬，饲鸡兼做事。自从迄边安尼饲鸡虽然饲了无好吼，逐个鸡也是有动毛，但是总是最后所嘛安排吼，别人来甲伊买，买了介绍吼，佫价比以前佫较悬吼，不但佫较悬吼，佫甲你讲一句话，讲你这鸡也佫真水啊嘞，吼，
当然是你对这饲鸡还有信心。因为咱做人的中间有当时啊，我有去体验到，咱食亏就是占便宜，安怎讲？种道理。咱一个基督徒，咱圣经嘛甲咱讲，咱就爱咱的邻舍，互厝边隔家也欢喜，啊，买话会当欢喜，啊，你就爱食亏。咱朋友甲朋友中间嘛是共款，有当时啊，咱也会当食亏，以后人买互咱和咱合作的机会会搁较济。你若毋愿食亏，有当朋友中间就拢一遍就再见。啊，伫你饲鸡过程顶面，后来吼，安那伫这饲鸡中间吼，有啥物搁较深的这种体验吼，互你体会讲，啊若无真心伫咧看顾吼，你这饲鸡吼，原来是毋是讲安尼真顺利安尼吼？真感谢主，我第一遍鸡卖出去，啊神都安排朋友安尼甲我掠去了后，啊但是真奇妙，以后伊话讲招我合作含伊饲鸡，因为伊伫掠鸡中间，伊看出讲啊恁翁仔某甲人无拢无共款，啊你拢阮来掠鸡，啊拢要含伊讲安怎计较，啊因为掠鸡以后，较大家变做朋友。啊，有一遍伊嘛去饲鸡，伊伫民雄迄火炭埔啊租一个鸡条，共租一档。啊，饲了第一遍讲无顺时，饲了钱。啊，伊就想到讲啊，阮朋友因咧信耶稣诶，逐个咱去甲掠鸡做伙袂歹，啊，拢甘愿互偏无要紧。等下来招阮含公鸡饲。啊，后来伊迄一档结束，阮搁含伊饲两水。但是伫迄个火炭埔饲鸡中间，啊，阮就体会去诚侪讲。外邦人的一种束缚，算讲一般无信仰所有人的这种束缚就对了。嘿，因为迄鸡条是无我布地，啊伊去饲一水鸡死甲真严重，啊伊家己生惊，啊个人进前甲做诶人讲啊了真侪钱，啊阮伫遐饲拢爱落去较下，因为迄是一个山轮啊顶。拢爱落去较下面去食物件，啊，落人拢讲啊，恁较下要来遐饲，迄个真歹空，因为迄是无啊布，啊，拢会有讲有歹物啊出现。啊，阮伫遐饲诶中间，迄爱伫遐顾，啊，阮含迄朋友拢爱轮流来伫遐顾暝，将顾一暝，啊，顾一暝因为一间宿舍顶温床，阮朋友是海军陆战队中校退伍，所以较无爱讲温床安尼含人安尼乱杂，啊，阮着温床猫伊困，阮困目口车底，若着伊困内底，啊内底阮无入去甲困，阮拢困目口，阮会家己使发财车困目口。啊，伫迄个中间拢会发现讲，当世俗人讲，啊，迄拢暗时拢会鸡啊拍拍叫，拢有歹物来去领地，也是来去安怎？啊，但是阮若去，拢鸡啊去拍，啊，我着拢点火举起来去来甲巡看觅，甲巡拢有当时是猫啊，有当时狗啊，啊，我拢甲约我甲赶互走。因为你若伤害甲赶，以后就袂过来咱的鸡条，啊，鸡啊就较袂生惊，用肉率就较好，啊，自然就较会趁钱。啊，结果我含伊饲了，饲两水拢有趁钱，饲了结束啊，啊伊真欢喜，伊才去讲这个代，讲伊伫遐困，讲拢暗时鸡啊，拢爱拍拍叫，惊甲拢毋敢出来，啊我就甲强个情甲讲我拢甲约，迄是猫啊、狗啊，原本迄毋会一般世俗人安尼风评，结果讲杂啊，就安尼一个团，种无好风，算讲一般人啊都无胆啦吼。虽然海军陆战队吼，听到这个风声啦，是讲可能有一寡在魔神啊吼，伫咧饲伫这个鸡寮，所以暗时啊，咱鸡啊一直变吼，伊嘛是无啥敢出去。结果咱真正所有人较毋惊，去了解实情了，才知影讲，你渐渐甲赶这个猫啦吼。啊，即个狗啦，赶几下，伊根本就无来吼，所以鸡仔若袂着钱惊，啊，就会当趁着一寡钱。除了这以外，你敢有过去对吼来饲鸡？有啦，因为咱含伊做伙，互伊看到讲这耶稣的恩典真大。后来伊佫落港租一条鸡条，大约会当饲2-3万只。啊，因为伊听讲迄个所在真无好，因为迄个我这朋友伊较早是去困鸡，伊巷口拢会甲伊反映。是即条出来鸡条的鸡啊，拢体甲市场拢死足济，甚至会死一半去。所以伊迄朋友家租迄鸡条了后，伊自动伊就过来找阮含伊公鸡。伊想讲阮信耶稣可能较袂惊迄种。啊，结果阮去饲，迄厝主甲阮讲，叫阮着金纸，着爱买较济去拜。啊，阮甲伊讲，阮是信耶稣，阮无去拜这。
饲鸡第一遍要出鸡的时阵，迄鸡贩啊来讲啊做，恁这鸡条，鸡贩就爱去买较济金纸来烧咧，无伊无爱掠。我来讲，无要紧你，阮毋免烧迄，恁若掠去，若损失的拢损失阮的。袂损失你的，结果掠去市场，逐拢乌落的鸡诚水，甚至嘛拢无死去。无因为讲无受金结果鸡仔煞来死去就对了。反倒等下鸡仔愈水嘛无去互死去安尼。除了这以外咱新闻下伫咧饲鸡过程顶面捌拄到啥物种的做一种自然的灾害，若袂讲先保守这鸡了若是得到一个真大这个损失安尼就讲。这方面你敢有啥物体验？这天灾地变是免不了，因为咱做这事业和咱人去行路同款，难免拢会拄到真侪危险。我饲鸡中间，因为我是退伍，等下就开始饲，拢无啥物经费，拢爱靠贷款。你若有时咧失觉差，这贷款就无再去纳利息啦。感觉讲这囡仔生活就困难。我记忆较深的就是这个75年一届维稳台风。气象局已经第2遍改制警报想讲风台已经走无代志，尤其伊是轻度的台风，毋是讲强烈的，还是讲伊是真强的风台。因为真细的风台，会伫咱台湾损失遮尔大，实在互咱料想袂到。迄届维稳台风伫咱落水街遮登陆，会使讲，互住伫遮的人惊到在有影讲，伫外邦人来讲流凊汗。因为伫一个有信主的人来讲万人拢是神互咱的，神若要收伊，收厝嘛是神，互咱的嘛是神。虽然迄阵鸡条的厝遐会使讲逐地都过险过，伊个风台虽然轻度伊个威力拢安尼用跳逐地拢爱跳叮当，无飞条的就甲伊跳开。鸡条若既然厝也叫掀掉去，鸡条内就做大水的，规个拢水甲庄甜甜。真感谢主，我迄阵鸡拄大鸡，才12只尾已经真大只，迄骹真长，伊会当撩水。鸡条内才真半尺的水，安尼有法度好撩，迄个损失无讲真济。伫即个风台刷，我就赶紧安尼粗工甲伊清掉，鸡屎清咧，搁甲入新的粗工落。当我处理好了后，搁请工人厝顶要来整修，但是迄阵讲，逐个嘛拢去互害去。工人讲，我爱先来共用厝较少，你个鸡条无要紧，先用人个较重要，所以嘛请无工人好来用。结果阮翁仔某家己爬去厝顶，看规鸡条拢看一块一块家去砍，家去整理。但是毋是讲是损失的中间，颠倒神互咱体验到主的恩典愈大。当迄阵处理了，鸡真紧就搁恢复食了。结果迄批鸡死无真济，我会记哩，伫我印象中死无100只，伫5、6千只鸡的中间死无100只，会讲真损失真轻微。尤其个台风伫这地区损失遐尼严重，当鸡要出的时阵，市场拄起大价，我会记哩印象中起一斤起50几块，结果卖了后还阁有赚。伫这个台风期间，安尼体验出神的恩典，实在有够大。所以虽然讲拄着维恩台风，咱的鸡条有淡薄仔损失，但是当这是大家鸡条拢无鸡嘛，物资需要所以真侪市场的这鸡嘛拢涨价嘛。所以甲看起来，虽然讲一个患难来，但是嘛是互咱度过这难关甚至呢，这个机会主要说嘛，搁祝福咱，互咱鸡当得到保存以外，搁当得到搁较济这个收成。除了这以外，会记哩伫77年的时候有拄着一个814的这个水灾咱嘉南地区这边的水灾嘛非常严重。这项代志甲维恩台风都差不多1、2年嘛当这是你的心境你拄着的这反应甲处理的方式，伊个是啥物情形？814水灾迄边会使讲雨有够大，伫8月13迄阵12点外，我会记哩雨哪像用倒的安尼，有够大，连的无偌久。都无几小时，阮困这个所在就拢入水阮的房间内底拢入水。阮太太伊就随时讲，拢爱去拢甲叫真神，叫因去祈祷。迄阵连续祈祷者要1点钟，我想讲煞祈祷煞雨较会还阁遮大但是虽然咱信主讲袂紧张，是有当时拄着代志嘛是真着急就阁祈祷煞就阁叫遐囡仔。我迄阵3个囡仔拢声细汉，就拢阁叫伊起来祈祷。
阮一个上细汉的温度就，迄阵我会去5岁，伊5岁尔，体力较无，伊就讲咱即摆毋通祈祷遐尼久哦，因为安尼祈祷伊迄遐细汉放真忝的款，所以祈祷是咱一个信主上好的交托。伫过灯讲起来，讲庄的人。就是讲，哇！伫较顶庄迄个堤防放起，溪水拢搬过堤防，水拢直直流过来。因为迄阵啊，阮是敢若讲注重祈祷，想讲即个鸡啊，这是咱生活之物，神啊，要互咱自然就会流咧，毋互咱你人家嘛无路用。所以鸡条含咱厝几公里的距离，我都拢无去看，因为迄阵啊，庄的人拢走出伫即个目口去看水，伫阮。隔壁较我庄诶，遐有2户诶鸡条，拢去互水淹去啊！庄诶人就拢传来到阮诶耳孔，阮就讲既然人因淹去啊，阮会嘛爱淹去，所以就讲淹去就好啊，也无拢无去甲看。虽然淹去，阮嘛拢甲厝要祈祷。甲将近伫要中昼，阮一个朋友因夫妇来探访，就讲有啥物损失无？我将这情来讲，就庄外因鸡条讲淹水啊，庄要出去拢已经交通拢中断去，伫道路诶水拢遐淹遐公尺外，这轿车拢无才通行。朋友甲要到伊驶共借大卡车驶啦，讲甲淹去咱嘛来甲看卖咧，我是甲伊坚持讲卖啦，莫去看。伊讲卖啦，我含你来看。感谢主讲行到附近鸡条，因为经过因2条，因拢淹去。到阮的鸡条，伊大声咧发讲，鸡条大大，真感谢神。阮的鸡条是较活溪，照你讲是，阮的鸡条会大成淹去。结果因为是连米大桥有一个引道的路较悬，水路飞到要满阮的鸡条，得要满入去。结果雨都停起来，开始去退啊。阮行到位都开始得要退。倒一鸡条，要入鸡条，甲毋入去迄个中间，都已经看到水，已经有要退啊。所以当然是迄边的即个鸡条吼，也无因为讲即边的歹事水灾，所以互你的鸡有所损伤啦。算主要所嘛，甲你保守你的鸡条啦。感谢主，因为主要所知影讲，阮拢是贷款，尤其经济来源失掉去，你要留甲这庄脚做新工就留袂掉，所以主要说嘛，安尼甲保守。后来吼，我知影讲咱新闻遐吼，对饲鸡吼一直到孵鸡仔囝，这个过程内底有一个转折吼，是安那会对饲鸡一直到变做咧孵鸡仔囝呢？因为这我拄则有讲过，咱人甲人的中间，咱爱就是讲食亏，咱爱甲伊当做是占便宜。因为这个缘故，所以就有朋友要招我讲，你这个我伫庄的所饲这鸡啊，庄脚拢听下去做这个戏。放炮有诶无诶，鸡拢会惊着着真跑。所以讲无你从这庄脚才甲改落孵鸡，这也是神诶带领。因为这个鸡你若无控制，你也无法度好生存。因为我总饲才10000外只，伫10000外只，你若讲就安尼继续一直饲落，无才维持这个家庭。所主要所就搁借着朋友，介绍我孵鸡啊。所以若无安尼，咱无法度搁控中。嘛无法度维持这个家庭，所以这是我是一件真奇妙的代志。是，目前吼你所孵的这个鸡仔囝吼，这个规模啦吼，一年才爱孵偌济鸡仔囝？这鸡啊是无啥定，有当照咱市场的调节性，有当时咱想讲也要孵较济咧，虽然咱有趁。但是这鸡笼大家了钱，安尼嘛是麻烦啦。所以我一个原则，神有当互咱安尼享用，有当互咱讲安尼会当维持安尼就会使，毋免讲安就一定爱经营真济。所以我饲鸡啊，甲经营这个孵卵的中间，我嘛拢未控中讲真大。所以万能拢是神互咱的，神也毋互咱你经营真大，你无用好去收完了去，嘛是无效。所以伫孵鸡的中间，有当时朋友若要来找，我拢爱讲安了去，阮无得咧。有个人去孵鸡讲
拢爱人伫遐，但是阮安尼去，拢一定去教会，全家去守完后。所以伫即个布鸡的时阵感觉讲也是鸡啦、布鸡啦感觉拄着讲，人讲电线走火啦咱定咧看迄个电视报纸定咧讲到讲这鸡场是啥物场所有即个火灾现象我听讲新南乡你的鸡场也是即个布鸡嘅所在慢慢发生讲安尼真严重即种有可能做即个真大火灾即个事件。也是，因为阮鸡场的电拢爱用即个动力的电，动力电这包厢因为机械较无好，伊这开关拢甲伊锁，话拢无用讲机械甲伊锁甲暗，锁无暗，大电伊若食一段时间伊会螺丝拢会搁连去，因为可能螺丝连去，阮一遍按好去。收完了，等下是即个下晡4点外，阮太太含阮的囡仔因伫储能场内底，会忽然听到讲爆炸，真大声咧，砰一个开关的所在，当安尼砰起来。迄阵我厝诶煞等下我无伫厝因为我着按紧走去肉鸡场迄边巡，规日拢无伫厝，无去巡鸡条，袂使，我无伫咧。所以阮太太叫阮内面一个姊妹，我直接去帮忙。林秋基姊妹讲，看你骑奥多摆去鸡场甲我叫，伊去甲我叫，伊讲，阮太太伊讲，像看你叫囡仔逐个甲内底祈祷。当我等下，伊去甲我叫，伊甲讲鸡条发火我是听毋知影讲啥物鸡条发火我想讲我人伫鸡条，讲鸡条发火，因为伊紧张甲讲袂好势。我等下出来，我赶去甲开玩笑。讲鸡条较有发火，好较有发火。伊讲咱的储能场爆炸发火，我听一个，我怎啊紧等啊？我等下已经道路围观的民众真济，大家拢围入去看，我着要冲入去开关遐，要看是安怎要处理。一寡围观的民众，阮遮厝边着甲我扭咧，讲迄动力电力公司也袂来处理，你是要弄入去赴死，甲我拖咧，无偌久。消防车来，消防车来，落尾嘛毋敢处理，因为电力公司也袂来断电，因为迄大电动力的，爱经过电力公司的电交调，而且水才敢拍去，无讲安尼拍去火愈灭。迄阵小弟足担心的，因为迄发火的所在下骹我都有放一台150马的发电机，伊迄发电机会当发150马的马力的发电机伫遐，以备若失电要用的。发电机内底有底50加仑的柴油伫内底，我惊迄柴油搁爆炸起来，就不可收拾。但是真感谢主，因伫内底祈祷，一寡厝边隔壁遐人讲，恁毋紧好出啦，恁甲内底遐搁加祈祷，恁确定你要小事。但是拄电力公司无偌久就来处理来处理了后，迄火一直真猛，拢伫迄个所在。原地伫迄个开关的所在，伫遐倒，伊迄开关顶管拢爱顶一块阮开关箱的棒，尤其我迄储能机舍，迄是纯度棒的，甲是迄麻味迄麻味拢灌油，拢真容易导火的物件。但是伫动力电去倒的中间内底，伫遐倒要规半点钟的，安尼果然袂摊开去，拢原在伫迄个所在火倒到位目口出去，安尼目口看到的人看足猛，但是烧。刷了后去甲看，只烧一个所在。安尼拢总倒偌久的时间？大约甲含电力公司来处理，甲尾像人员来处理安尼，也要半点钟。半点钟的时间半点钟的时间，照讲是应该规客条拢爱烧起，哪有可能讲，你干那烧一只尔？所以互咱也是当去体会讲，这也是咱的主咧甲你看顾所以你也是非常的感谢天顶真神的这个照顾。伫咱台湾这个救济大地动咱讲你咧鸡卵布鸡伫布的中间拄着大地动免因为这个布鸡这个布卵机，咱也有捌到布卵鸡场，咱就会当了解。布卵机伊的构造拢爱像咱鸡母去布的形式同款，嘛爱甲伊翻卵。鸡母去布爱甲伊冰卵，但是布卵机嘛是同款爱做会当3小时冰一遍，所以伊冰卵。自然伊就安尼半梯岛半梯岛伫这地动遐尼大，伫9期伊
甲伫即个10月22即两边的大地震，会使讲迄鸡卵闹甲是四界。阮的朋友有当时会感觉讲，即边的起来的鸡仔囝已经会算是足济，但是感谢主，因为闹遐尼济，阮祈祷求神讲，互阮咱咧处理你的尽量看会算是较少。虽然闹遐尼济，我去甲伊处理，经过地震了后，佫甲伊小可来整理处理你的，算是真轻微，无几百只，在咱要出的数量减无几百只，足感谢主。所以咱今日真感谢咱听众朋友咧，会当听到咱台铁教会真正所在台铁教会新院遐伊伫即个信仰过程顶面，甲伫伊饲鸡啦、补能顶面真正像圣经内面所讲神对年头一直到年尾拢伫咧看顾伊的即个百姓因所徛起的地并且呢，伊人若拄着患难的时阵，神拢是要救因脱离一切。这圣经内面的经文拢会当借着今日相信耶稣来领受伊的应允。伫即个诗篇127篇的即个第一节嘛咧讲讲若毋是耶和华咱天顶真神伫咧建造房屋，那安尼建造人就枉然劳力呢若毋是耶和华看守城池，看守的人就枉然警醒。因透早起来，暗时伫休困的时阵会当来劳力来得到所食的饭。假使若无神伫咧看顾呢，那安尼所得来即劳力的饭呢，本是枉然，就是食袂着甚至呢嘛袂当讲安然去甲困安尼所以，互咱知影讲对一个信仰所的人，伫即个信仰上较是有实在瓦靠真实的愿望。咱即摆要来请新曼嫂伫伊即个信仰的过程顶面伊甲即个新曼兄伫咧信仰上拢行共条路，伫即个生活中间。也讲起来，两个人做伙同心同行，来度过难关。咱讲每一个人的信心拢无共款。咱新阮嫂咱外交姐有当时伫伊即个家庭顶面，讲起来伫信仰上，嘛是共款有人拄着一寡咱讲天灾地变啦，还是一寡事业经营各方面即个艰难的所在。拄着困难的时阵，咱讲像新阮遐讲嘛是会有当时会失去信心，有当时会失去警醒摇旗甚至对最后所祈祷安尼，或者信心总是较无够有当时有一寡动荡伫咧我请问外交姐你感觉去拄着一寡困难的代志？我伫即个信仰的过程拄着一寡代志，但是真感谢神，伫我伫困的中间，互我看到含阮老爸伫行一条路真好势的时阵，行到一个双车路，我就甲看讲，我双车路到甚至讲你拄着危险的时阵你暗时咧困还是咧困的时阵，你做一个梦就对了你即摆算咧讲你做一个预望啦行到两个伫行，含阮爸爸伫行的时阵，行到双车路，我就想到讲，咱道理伫听。咱要进神的国，按行迄个下门大条路，就是迄个地角的所在。所以我甲探头看卖咧，大条路好，入去乌暗暗，甚至佫虫真大只。我就往迄细条路的直行，含阮爸爸直行。但是佫行到遮，伊的路是向天顶直去哩。但是行一看就拢会佫摔落。佫行一看就佫摔落，但是我想讲，咱道理伫听讲，信心无够软正的时阵，就是即个情形。后来佫继续行，差不多安尼行呢，拢摔落，就佫爬起来。看阮爸爸行足好势，我就甲想讲，阮爸爸信心确实袂歹，伫这道理上行了才安稳。我就讲，阿爸你毋等我一下。但是人伊伫行真好势，我伫行就较袂，拢会佫摔落，就佫，但是摔落我就迄个靠着我，想讲我信心，我就甲靠讲，安尼摔落我就要佫爬起来安尼。所以两个伫行，佫伫行的时阵，我就佫互我看到迄个边仔拢是果子啦，果子真水，迄个草嘛会呛死，
佫两排人若像天使安尼带我伫行迄条路，但是迄条路嘛是真光啦，我嘛是直直行，唱诗足好听诶，唱诗我想讲好，我咧唱这诗足好听，但是我袂晓讲安怎唱，因为咱伫这赞美诗诶时阵唱诶足好听，但是佫比唱诶佫较好听诶诗佫较好听，我着直直行。路边佫有，甚至佫有果子。我讲好，这果子真水，哪会无要采收安尼？但是有声音甲我讲，迄果子虽然讲逐粒拢真水，但是无一定讲逐粒拢会用采收。伫这过程中间，我着想讲，咱道理你听，有当时人的信心真软正，无一定讲安尼你听，逐个拢总真正完全。真感谢神，我佫安尼甲我讲，我着佫再行，但是边仔拢果子足水诶，我着佫甲伊挽，正手也挽一把，倒手也挽一把。我讲这果子真水，哪会拢无要采收？着佫有声音甲我讲，这爱问恁个人诶信心，看是安怎？我着甲伊想讲，咱道理你听，有当时信心软正时阵。敢亲像这个果子安尼，有诶较信心较好，有诶较歹。过来，我着搁再行到较悬顶诶时阵，着搁有两个天使伫遐。我想讲，哇，这所在足好诶安尼，甚至我嘛无啥爱转去。但是佫有声音甲我讲，你诶时间还未到，你还未当担正。真感谢神，互我拄着安尼，我甲伊体会讲，我诶信心有够软正。对着安尼，互我会当发起一个热心起来。看到这个花会唱歌，迄果子也见水，互我家己诶信心体会讲，神互我诶爱真大。所以咱亲爱听众朋友，咱知影讲，咱是玩说吼，你咧见证讲其实这条信仰的路、人生的路毋是真好行基督徒嘛拄着一寡危险的代志也是艰难的事忧伤的代志总是会当来靠主来赢过一切尤其是主要所借着这个希望互伊来行选择，看到讲一条就是大路，一条就是小路，迄条大路的所在有虫。圣经内面讲，迄条就是灭亡的路，灭亡的路呢，就是地狱，地狱咱知影讲，就是虫未死、火灭的所在，迄是非常可怕的所在。咱人绝对千万毋通去到迄个所在。所以伫迄个马太福音第7章，下即个13节、14节咧讲讲叫咱爱入去下门，因为引到迄个灭亡的迄个门呢是宽的，路又搁大，入去人搁济，但是引到迄个永生的门呢是下。但是路是细，找着人也真少，所以信耶稣人是真济呢。尤其信真耶稣教的人，更加是搁较少。但这条路要咱行去到永生的所在，去到耶稣遐，嘛毋是讲遐简单，就咱行到位。咱早讲神元素诶爸爸这阿哥伯有到真有信心伊真有信心伊对主耶稣基督对正开始信耶稣就足单纯的咱会听到伊见证咱。伊这人生过程中间，嘛是甲咱共款拄着一寡困难，总是呢，个别拢是用着一个真坦然完全的交托、完全的信心来交代神所以借着安尼伊真正安尼爸囝做伙行，主要所基督也互伊借着这异象中间，互伊去学习伊的老爸用信仰上面知影讲，这条信仰路无好行，虽然小可会向跋倒的，会安尼较歹行会安尼。亲像安尼行袂顺安尼，总是主要所一遍一遍甲伊带去到安尼迄条路听讲去到最后就是到去到天顶的所在伊后来伊嘛去讲看到2摆唱诗班，一直到最后呢这个天使伫迄个一个门口所在甲伊挡掉咧，讲这个所在你也袂当来，因为你的时阵也未到了所以咱会当看出讲。今日主要所非常疼爱神阮兄神阮做完一家，借着今日这见证，咱清清楚楚知影讲，今日咱伫信心上较有影是爱经历真济这个艰难。主要所嘛讲讲咱伫这个世间上有苦难，但是伫耶稣基督内面有平安。因为主要所属的平安，毋是像世间人所属的。虽然咱伫世间有苦难，但主要所讲已经赢过了世界。所以咱伫这信仰的这道路顶面呢，讲起来就是讲爱互咱无知识较调皮，互咱遵着一个
完全的信心，只要凭着信心，无凭眼见因为生发着疑心的人呢，总是甲亲像海中的波浪共款，摇来摇去心中袂当得到平静。咱来当安尼心安尼持定着即个天顶真神的救恩无心怀两意。咱三是讲，伫咱一切所行的即个道路顶面，咱拢会当行得真好。咱拢有实在的即种方向甲目标互咱向着即个信仰的道路来前进。讲起来，即人生的即个过程顶面，尤其是安尼咱台湾即个乡村社会一直到即马51岁即个年纪经历过咱台湾一寡即个早期即个生活中间较缺乏即个苦也经历即个台湾伫即个富足中间的即种享受，总是咱心软兄心软说用着一个真平凡的心来度过人生各种时期来挖苦出到底。因时间的关系咱今日即个访问就到即个所在，咱来当来三信耶稣，咱三信来咱就会当对于黑暗的人生进到即个彩色人生，亲像心软兄因一家三信耶稣了后对于黑暗的人生、黑白人生呢，进到这个彩色人生，所以今日真欢喜感谢咱天顶的真神，和心软兄、心软嫂伫百万中间来接受喜讯的采访，来听因这个美妙的这个见证分享。咱最后要邀请咱亲爱听众朋友伫空中，甲咱做来向天顶的真神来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祈祷，亲爱主应在地，愿伫天顶。至大至尊超越的神，万面主宰耶稣基督。现在，阮众人恭敬头伫你面头前，要献上阮的懊恼甲感谢。主啊，你的慈爱普及天下，你的信实直到万代，你的慈爱永远长存。你是阮众人应当爱敬拜、侍奉、超越的神。你比一切自称是神的搁较大，搁较超越，因为只有你。这是独一的主宰，但是阮世间人所敬拜真神。主啊，你伫2000多年前，因为听阮世间人，你亲自来到这世间，成就了十字架救赎，互阮因信称义，伫你的恩典内面，借着宝血洁净阮的罪孽，互阮坦然无惊吓，会当来到你面头前，使阮心灵、肉体真实的平安。借着真理的圣灵感动甲带领阮。互阮有力量来应付着人生种种的罪恶的挑战甲引诱，阮也恳求你感动开启着阮众人，使阮众人有真实的智慧，认捌你就是阮应当爱敬拜真神，你就是超越的神。阮因为接受你，成做阮的救主，阮要倚靠你，亲像今日你的见证人心软兄因一家同款，会当对你遐建立一个有价值的信仰。你向着你所属的平安，对你来毋忘。阮安尼恳求，愿主你垂听成全。阮也愿意将一切荣耀、宝乐、尊贵，拢归伫你的圣尊名，对答一到永远。哈利路亚，阿门。时间的关系咱知影讲心软兄伊还佫有足侪见证，假使以后若有机会咱会佫邀请伊来节目中来分享主佫较侪恩典，咱大家平安。大家平安，大家平安。